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智。拍 Vlog 或者在家拍视频，最简单的提升音质就是用无线麦克风。最近到了个传声者 Apple 无线麦，本视频的说话都是用它录的，就是我手上这个，里面的领夹麦也是可以戴在领夹上的，只是我习惯手上有拿东西。我之前都是用延长线接麦克风在用，换成无线麦会方便很多。Apple 无线麦做工还可以，带有保护纤纸，表面为磨砂涂层，比较少见。中间的显示屏能显示频道和音量大小，带有2条音频线，一条手机一条线机。领夹麦在家自拍会比机头麦好用很多。机头麦如果装在线机上，需要靠得很近，声音才清楚。比如在家自拍，用一个50的大光圈镜头，这时线机的距离比较远，线机的机头麦不管多贵，声音都会很差。机头麦如果装在线机上，声音就是现在的样子，除非接延长线到嘴边，所以录音声音要好，还是要距离够近。而领夹麦正常都很近，声音都比较清楚。接收器带有热靴座，无线麦标配，也带有监听接口。有一些线机没有监听接口，就可以插在麦克风上。用的是5号电池，续航很长，我用了很多次还没换过电池。使用也很简单，基本接收器和发射器开机就能用。打开电池仓，里面可以设置音量大小，不过建议在线机上设置就好。拍之前一定要设置好电瓶，就是说话测试，最大声也不过爆，过爆的话就调小音量。另一个键是切换频道，只要在同一个频道就可以了，换条线就能接手机拍 Vlog。现在是手机自带的录音，声音效果如何？现在是接无线麦克风，声音效果如何？在拍电影和拍采访，也常常用领夹麦藏在衣服里边收音。不过需要用黑胶布做2个双面贴，贴在麦克风上，这是为了减少和衣服的摩擦，不然录起来都是摩擦声。接下来就试试它的收音距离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喂，这个距离已经很远了，能收音的距离算是很远了，平常拍摄基本不会这么远。还有发射器也可以接其他麦克风，当个无线音频传输器。简单的和其他麦克风做个对比。外边下着雨，吃葡萄不吐葡萄皮，不吃葡萄倒吐葡萄皮。外边下着雨，吃葡萄不吐葡萄皮，不吃葡萄倒吐葡萄皮。外边下着雨，吃葡萄不吐葡萄皮，不吃葡萄倒吐葡萄皮。大家觉得声音如何？总结，在这个价格里边算是非常不错了，续航也比较持久。要是麦克风能再做小点就好了，不过越小可能就越贵。视频就到这了，欢迎关注我频道，点赞收藏3连，拜拜。